今天收到一台Smart CR30S 的 PLC， 这台 PLC 的话，客户反映它是那个不工作，我们先测试一下。好了，上电没有任何反应，没有任何反应，我们拆开看一下。像我们维修这个 PLC 不工作的话，我们首先要测一下它那个 CPU 板的 CPU 是不是好的，因为我们维修的那个收费是比较低的。如果 CPU 坏了的话，它会大大的提高我们的维修价格。我们维修的话，一般都是先报价后维修，基本是一口价维修的。所以说，如果说我们先测 CPU 不好的话，我们再和那个客户联系是否还继续维修，不然等我修好，到时候就地起价是不是什么的，客户又不高兴。所以说，我们就一拿到 PLC， 首先是测一下 CPU 是不是好的。我们将那个黑表笔搭在这个是电解电容，黑色这半边它是负极，我们黑表笔搭在负极上，然后红表笔测量这里有2颗电感，这个30的这个是427，这边也是427，它那个阻值的话应该要在一个300欧左右。如果说明显的低了，那就是 CPU 就烧了。我们测一下，这一颗是301欧，这颗是好的。然后再测这一边。这一边的话329欧，当然如果 CPU 坏了，要保程序维修，我们这边也是可以维修的，但是这个维修成本的话会有所增加。接下来这个是电源板，220的交流进来以后，通过保险，通过220通过这里有个保险连到这边以后，顺着这边的铜箔下来到这里有一个供膜电感。然后下来到整流桥，通过整流以后，把220伏的交流电整流成310伏的直流电，通过 NTC 热敏电阻以后，储存到这个滤波电容里面，通过整流以后，又通过这个电源管理芯片，加到后级，通过开关变压器以后加到次级输出一个24伏的电压，然后通过这2个针脚对上层板进行一个供电。我们测一下这个保险是不是好的，保险是好的。然后我们看整流桥，测量也是好的。看次级，看这个有没有短路，也没有短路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加一个电试一下。好的，我们已经把220的这个夹子加到这个端子上了，对这个 PLC 进行供电。然后我再声明一下，我这里的这个电源是通过保负接了那个保负电路的。所以说它即使是2个夹子短接到一起，它都不会发生短路。各位老铁在那个平时的维修的时候，不要模仿李师的这种维修的这种电源供电方式，这个在现实生活中这个是比较危险的。这个我也是做了保负以后我才这么加的。好的，我们现在加电，上电试一下。有了218伏的交流电，然后我们现在看它会不会2个在一起会不会短路。你看我2个碰在一起，那边保负电路就亮灯了。所以说各位老铁在平时维修的时候，不要模仿李师的这种夹子直接加起来，这个是比较危险的。李师是做了那个保负电路的，即使它那个两个碰在短路了，它也不会发生那个爆炸。好的，我们接下来接着看，我们那个220的电加进来，通过整流桥以后，
到这个电容这儿应该是要量到一个310伏左右的一个直流电。我们看一下，现在电网电压比较低，所以说只测得出一个300伏的一个直流电。然后这300伏直流电后，我们看次级，好的，已经有24伏了。整机组装起来看其他2块板有没有其他什么问题。像我在直播间维修的话，都是修比较简单的，我不会挑那个太复杂的电路来修。我挑太复杂电路来修，老修不好，这个就倒自己牌子了。所以说我看每一台故障，我都是先感觉一下这个机器好不好修。如果感觉这个机器好修的话，我才会来直播间来讲的。因为怎么说呢，维修 PLC 的话，它像 PLC 维修的话，是全网是找不到任何资料的，不管是图纸还是文字资料，就是没有 PLC 的维修资料。现在在全网就是像 PLC 维修讲的最详细的，应该就是我了。我以往的视频会讲一些不是很深的故障，反正会讲的有几条视频会讲的比较细。我不可能每一条视频都讲的特别细，如果每一条视频我讲的特别细的话，我就自己断自己那个饭碗了，就不会有人再来找我修。看了我4、5条视频后，自己也会修了，就不来找我了。所以说我在视频里的话，我不会讲的特别细，这个是要保护我自己的一个生意的。好了，已经把那个夹子夹起来了，我们现在来见证奇迹，看能不能捡漏。我们准备上电，这个怎么说来着？是不是就捡漏了？哎，给我老铁，是不是就捡漏了？就是一颗芯片损坏，然后这个 PLC 就坏了。现在第一颗灯亮的话，就说明 PLC 已经运行了。然后除了运行之外，它现在还有一颗输出灯，也跟着输出了。说明这个 PLC 程序是好的，上层板这些都是好的。就是一颗小小的芯片，我看那个芯片，发财芯片，就是这么一颗芯片坏了。好的，我们今天直播就差不多到这里了。因为我现在还有很多机器要等着修，我不可能像开直播间一样的慢慢的边讲边修。我这里还有好几台机器，等着修。我要关直播，要开始进行全功率输出的开始修其他板子了。有喜欢维修的老铁，请点赞关注李师，李师将持续不断的分享 PLC 的维修经验。然后这一台就待机到明天，如果没有问题就发回去给客服。感谢观看。